整形整到这样子，没有四肢，这怎么回事啊？其实她长得蛮漂亮，这个布朗女士啊，她是加州的一个非洲裔的一个女子，她本身其实开一个这个美就是发型屋，帮人家弄头发的都很好。她对自己的要求其实还 OK， 她只有一个地方不满意，就是她臀部。她臀部她希望的丰臀，臀部好看一点，漂亮一点，丰满一点。那她在有一天呢，她的顾客里面呢，因为做头发，顾客里面就有一个，就是一个整形科的，就像整形科的一个，大概是秘医，我跟你讲，就刚想说啊，因为她其实家庭啊什么都不错，可是她想存一点钱去弄她臀部。那个女生就跟她讲说啊，其实你不用花太多钱，我可以帮你弄，就是弄得很好的，不贵。他听他的话，我跟你讲，就那女的用了什么？用一种，你知道现在不是他都填塞填充物胶吗？一种叫硅胶的一种东西，那个胶啊，对，那个胶是用在浴室里面贴墙壁跟那个地砖的那个裂缝的那个胶，拿那个他用来打屁股，对，他注射到里面去，那做里面去一开始还 OK 啊，可是后来手术几次之后就怪怪的之后他就觉得停止了，他觉得有问题了，可是有问题这样就不行了，他之后他就开始怎么样？他的四肢就开始坏死了，发黑。他注射在这个地方，我为什么会四肢坏？血液的循环啊，各方面不知道。流到别的地方。这种东西，他的四肢发黑，然后开始卷曲。后来医生说啊，不行了，你这个要截肢了。你看他现在没有手了。他怎么还笑得出来？他后来开了20多次手术，他最后要乐观的生活嘛。他被截肢了，截肢，你看手都被截肢了。就当时用一个贪便宜，用一种胶，那种应该是讲秘医，用他贪便宜100多块美金就可以买到东西，把它注射到臀部里面去。那屁股会影响到血液流到？这种案例哈，在美国也出现过好多的案例，就是因为找秘医做，然后就在那个车库的地下室里面就直接打起来了。那还有打什么？打矿物油，打到胸部，你知道吗？打那个任何粘的东西，不要。